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南投县马路溪社区大学的创意纸条班，以草屯在地美食作为创作的主角，做出来的纸条的作品，拢会当做草屯的美食地图咯。 草屯镇丰富的手脚文化，成为纸条艺术的作品，大件拢是学生的创意。它最难做的就是这个猪脚方面，我那个上色真的试了好几遍啊，经过老师的指导以后哈，就呈现出跟真实的就没有落差太多。 为了表现作品的真实性，学生实际拜访小食店，了解每一间店的背景甲经营故事，然后将这美食透过纸条的形式表现出来。在马路溪社区大学创意纸条班师生用心的创作之下，好这作品唔那是技艺表现，嘛是文化的记录，进而变成深入探索草屯的美食地图。 有麻糍，有空肉饭，嘛有婆，伊的迄个红旗啥等等吼，这些物件拢是咱草屯镇的特色。这场创意纸条结合草屯美食的展览，有兴趣的乡亲会当去参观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